为了降低台东县空气品质维护区柴油车污染管制带来的冲击，台东县环保局持续提供空气品质维护周边地区检测服务配套措施，解决前往市区进行柴油车排气检测不方便的问题。而今年继续还要前往鹿野、池上、关山、成功还有绿岛等，要有9个场次，现场检测合格之后呢，就可以立即取得全国环保机关认可的自主管理标章。为了降低台东县空气品质维护区柴油车污染管制所带来的冲击，台东县环保局持续提供空气品质维护周边地区检测服务配套措施，来解决前往市区进行柴油车排气检验不便的问题。而今年预计将前往鹿野乡、池上乡、关山镇、成功镇以及绿岛等5处的乡镇，进行共计9场次现场检测合格后，可以立刻取得全国环保机关认可的自主管理标章，也欢迎柴油车主多加利用。而台东县府表示，柴油车所排放的废气已经被世界卫生组织认定为第一类致癌物质，因此呼吁柴油车主落实柴油车辆自主定期检验，以确认柴油车辆的健康状况。而另外，环保局进一步说明，柴油车为空气品质维护区主要管制对象之一，在1995年9月30号前出厂的柴油车进入空气品质维护区，要取得任意县市环保机关核发的有效期间内自主管理标章，或是台东县环保局核发的空气品质禁区标章，不然就是要有1年内排烟检验合格的记录。如果有违反者，按车种可以处以新台币500元以上60000元以下的罚款，车主得多加留意了。记者陈彦如台东市报道。